端午那天，例假推迟了2个月，验孕试纸验出2条肝。被躲在身后的男友苏云彻瞥见，娇娇，你真的怀孕了？我妈真的撑不起我。我皱着眉问，你什么意思？苏云彻二话不说，拉起我就往医院跑。2小时后，验血报告出来了，报告显示我真的怀孕了。苏云彻激动的当即就在我面前打起了电话。妈，娇娇真的怀孕了，还是你厉害。这下院要新增的泌尿外科主任肯定是我了。她一个女的，本来就不该做泌尿外科医生，丢脸。我从没想过苏云彻会觉得我做泌尿外科是一件很丢脸的事。此刻我只觉得大脑一片空白。来来往往的病人们都听到了苏云彻和他妈的对话，开始小声的指指点点起来。我面无表情的看着他，苏云彻，你故意让我怀孕的。我看着他那双厚厚的嘴唇，张张合合的说个不停，却没有一句是我爱听的。我打断他，说，我说了我要嫁给你吗？还家庭主妇？你有病吧？他嬉笑一声，摸了摸我的肚子，乖乖，等我做了院泌尿外科主任，工资翻倍，你就负责在家就好好侍候我就行。说了那么多，原来是担心我跟他抢院泌尿外科主任这个位啊。也对，我虽然是院里唯一一个泌尿外科女医生，但学术论文以及专业比分都是科里第一的，也是本次新增岗位名单里排名最前的。要是我怀孕了，院科长肯定会有他的考量，到时候排在第2的苏云彻就顺位上去了。见我站着不动，苏云彻又拉住我的手说，娇娇，不要任性，你怀了我的孩子是你的福气，以后我赚钱养你娘俩。我妈说了，怀孕就是要在家养胎的，不要在外面跑来跑去了，万一她的孙子没了。呸呸呸，我妈说她会来照顾你到生为止。你看我妈对你那么好，叫你爸给100万嫁妆真的不多了，像我们这么老实的人家很少了。不是，这人在狗叫什么？你的意思是，你婚前把我肚子搞大了，礼金取消，反倒还要我家给你100万的嫁妆？苏云彻得意的点了点头，笑着说，娇娇理解能力真好。我是家里独女，要我家双手奉上宝贝女儿加外孙，还要倒贴她100万，绝了！她怎么不撒泡尿照照镜子？我无法想象，这是从一个学医的高材生嘴里说出来的话。我笑了，气笑的。他却以为我同意了，拉着我就说，走，我妈让我们回去吃粽子，她说粽子总该是个儿子。不去，我恶心。也对，你现在怀孕了，恶心是正常的，你忍忍，以后给我们生个大胖儿子。围观的群众越来越多，甚至有的还捂着嘴笑起来。我见他还想继续说下去，便一脚踢到他的裆上，有你这种人的基因，生出来也是个脑瘫。他捂着裆，一脸痛苦。我建议他赶紧去照个 CT， 保重好自己的兄弟。别脑子没了，兄弟也没了。将他撵走后，我就拜托了妇产科的同事帮我插号，去了无痛人流室。我杜娇娇还没沦落到要给狗生孩子，我要让他知道，他的算盘打在我身上会有什么结果。无痛人流比我想象中轻松多了，10分钟，一切归零。我出门就给苏云彻发了一条微信，贱狗，分手。随后电话、微信通通拉黑，爽。下午我照常回到医院去值班，刚走进办公室就接到院科长我师傅的电话，娇娇，你真的要辞职？你听师傅说，就算你怀孕也没什么大不了的，不用辞职，你是科里最优秀最有潜力的医生，我真的不想看到你就这样放弃。我愣住了，苏云彻那只狗不仅那方面快，就连嘴巴也快。师傅，我没有要辞职。半晌后，师傅才结结巴巴地说，真的。云彻那臭小子跟我说你要回家去做什么全职主妇。我冷笑一声，没想到他连我怀孕的事都传出去了。这时候苏云彻喘着气跑了进来，师傅，我先挂了，晚点跟你说。苏云彻扣着我的肩膀，怒气冲冲地说，娇娇，你开什么玩笑？你怀着我的孩子，分什么手？你觉得怀过孕的女人还会有男人要吗？我半撑着腰，用手机指着他，似笑非笑地说，这辈子找不到男人要，也不至于沦落到跟狗过。苏云彻瞪大了双眼，显然被我激怒了，猛地一拍桌子，指着我鼻子破口大骂，杜娇娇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，你怀了我的孩子，就必须在家好好养胎，别整天在医院里抛头露面，成何体统？你一个女人干点什么不好，非要来泌尿外科看男人的裤裆，你不嫌丢人，
我都替你害臊。我直接拿起桌上的电话就往他的脸扔去，不偏不倚就扔到了他那张嘴巴上，顿时嘴角鲜血直流。就他这压弓嗓，一喊2、3层楼都能听见，我就看看出丑的会是谁。苏云彻摸了摸嘴边的血，怔愣了一下，又看了看门外那些围观的病人，说我不是这个意思，就是心疼你，怀孕了就要好好休息。我冷笑，故意提高了音量，你这算盘打得啪啪响，又是算计我怀孕，又是逼我辞职，还舔着脸说彩礼取消，让我爸给你100万，你怎么不去抢银行？听到这番话，同科室的男同事皱着眉头走了进来，没想到苏医生这么会为自己着想啊。我拿起凳背的白大褂就往外走，苏云彻低着头，怒气冲冲地跟在我身后。经过护士台时，护士林清乔拉住了我，杜医生，你怎么了？林清乔一身神圣的护士装，硬生生被她改良的情趣感十足，是被男同事们誉为护士站之花的美人儿。她跟苏云彻平时也很要好，总是不顾及医院形象，在护士台打打闹闹。想到这些，我就嫌恶地甩开了她的手，说没什么，就是恢复单身了。啊，你不是怀孕了吗？怎么？我停了下来，转头就看着他和苏云彻。林护士消息倒是灵通，我怀了我男朋友孩子的消息，你都能第一时间知道。苏云彻拉着我的手说，娇娇，别闹了，我妈还指望着抱孙子呢。我双手插兜，笑着看着两人，别说，还挺般配。林清乔脸色一阵青一阵白的，委屈地说，杜医生，我知道你平时就不喜欢我和云彻走得近，要是你们分手是因为我，那我绿茶辞职。好啊，不送，反正林护士在这里确实好像没什么贡献。林清乔刚说点什么，忽然一道力从身旁将我掀开，苏云彻站到了我们之间，把他护在身后。你不用因为吃他的醋而故意没事找事，清乔只是个护士，你不要总是拿着医生的身份压他。总是好家伙，原来人在极致无语的状态下是真的会笑一下的。我指了指苏云彻的裤裆，说，苏医生也太自信了，明明是个快男，那里也小，为什么会觉得我会为了你吃醋？你真以为自己的精子是镶了金的，谁都想要？你那么着急要这个孩子，是因为你知道自己不行，很难再要吧？周围的人听到都没忍住笑了起来。苏云彻失了心智，冲到我面前大喊，我不行。好笑，你是试过其他男人是吗？我就说你一个女的，待在泌尿外科是别有用心。呵呵，我们都是学泌尿科的，就你每次都气喘吁吁，大汗淋漓结束的样子，他自己会不知道自己的事。我劝你趁早检查。我看了看突然张着嘴的林清乔，留下一个意味深长的笑容，径直走向看诊室。相比他，我的病人更重要。一下班，刚走出医院大门，一股浓烈的劣质香水味就冲进了我的鼻腔。抬头一看，可不就是苏云彻和他妈。娇娇啊，苏云彻他妈一把拉住我，脸上堆满了油腻的笑容。你看这事儿闹的都是误会，云彻他也是太担心你了，才会说那些气话。他心里啊还是有你的。我翻了个白眼，一把甩开他的手，阿姨，我和他没关系了。怎么没关系呢？你还怀着我家云彻的孩子，你啊，还是尽早和云彻结婚吧，不然肚子大了难看。我们家云彻是3代单传，优秀的很。我突然笑了起来，说这样也不脸红。苏云彻他妈脸上的笑容瞬间僵住，阿姨也是为了你好。你这样的条件还能找到比云彻更好的吗？我的条件？我什么时候跟他苏云彻说过我家什么条件了？无非是看我用的都是地摊货。我冷笑一声，结婚也不是不行，我们家的要求是礼金200万，3金，还有房子车子都要写我的名字，当然得是全款现给。你未婚先孕还想要礼金？说出去不怕笑话。苏云彻他妈指着我，没想到你长得不怎么样，倒是挺贪钱的，你这么物质，拜金。你爸妈知道吗？丢不丢人？我二话不说，一个巴掌就呼在了苏云彻的脸上，啪的一声脆响，在医院门口显得格外响亮。苏云彻捂着脸，一脸不可置信的看着我。苏云彻，你他妈还是个男人吗？工资每月上万，谈婚论嫁这种大事，居然让你妈一个人操心，还好意思说爱我？你怎么好意思说出口？苏云彻他妈见我打了他宝贝儿子，气得脸都绿了。你别太过分，我们云彻能看上你是你的福气，平时追他的女生多了去了。
要不是看在你怀孕的份上，我们才勉为其难的娶你。啪！我又是一个巴掌呼在了苏云彻的脸上。苏云彻，你他妈行不行啊？这么多女人抢着要你，你怎么不早说？害老子白白怀了你的种，耽误你寻找真爱，都是你的错。苏云彻两母子呆愣在原地，憋了半天才憋出这么一句话。你会后悔的。我冷笑一声，转身就走。后悔？我杜娇娇活了30多年，字典里就没有后悔这2个字。毫无疑问，半个月后，我拿下了院泌尿外科主任一职。我拥有了属于自己的科研室。没有了苏云彻，我一心只扑在医学科研上面，研究一种罕见的基因精原细胞瘤。成品一旦研发成功，这不仅可以为上千万名患者带去治疗的希望，还能让我一举成名，成为全国数一数二的泌尿外科专家。一天夜里，门诊护士急急忙忙的冲进科办公室找我，杜主任，有人找你。谁？说是叫王天红，是你的病人，现在吵着要见你。王天红？我的病人我基本都记得点大概，但王天红真的是万分陌生，印象中没有为他做过任何治疗，怎么会突然闹着要见我？还愣着干嘛？他手里有刀。呢？我顾不得其他，赶紧来到事发走廊。只见王天红一手拿着刀，一手拿着几张报告单，仰着脖子大喊，让你们的杜娇娇，杜主任出来见我。我屏着呼吸走到他面前，双手缓慢摊开，安抚道，我就是杜娇娇，有什么事我们坐下来慢慢说。王天红看了看我，说，你是？突然他情绪激动起来，反正就是你们无良医院无良主任杜娇娇给我乱开病症，害得我睾丸被切。我一个大男人，你让我怎么活？哇！听到王天红的指控，病人们纷纷拿起手机拍了下来。晚上10点，医院本就人手不足，瞬间乱成一片。我伸手拿过王天红手里的报告单，7月15日，也就是1周前。报告上显示，患者因左侧睾丸剧烈疼痛就医，超声医学影报告单诊断为前列腺回声嵌匀，左侧副睾不均质团块，性质待定，建议复查。这本应是要仔细观察患者病情，且重视相关症状复查，进一步查清病因的，但那次治疗手段却是仅仅开具了消炎药物和采取了消炎杀菌，这绝对不是我开的。王天红见我不作声，又把刀子递到我眼前，颤抖着说，你给我开的治疗，我做完不仅没好，疼痛还加剧，等我去到2大医院，就被诊断为左侧睾丸扭转。做手术的时候，睾丸副睾已缺血坏死，被迫切除左侧睾丸。我妈知道后一病不起，我才不到35岁，让我以后怎么娶老婆？都是你，无良医生。我看着他情绪愈发激动，握住他的手，喊，这报告不是我看的，但是我会尽可能帮你。我们先坐下。还没等我说完，他一刀就挥在了我面前。忽然一个黑影冲了出来，挡在我前面，王天红的刀子直直的扎进了他的心脏。师傅！刀子扎进师傅的心脏了数十厘米，鲜血不断涌出，我一只手捂不住，很快地上就流了大片大片的血。王天红拔腿就跑，师傅倒在我的怀里，他的双手无力的握紧了我，眼神却是空空的。他张着嘴，却又说不出一句话来。师傅是我和苏云彻的师傅，我们同期进院跟的就是他，他和蔼友善，对我们抱有期望。我蹲在地上疯狂的喊着救命，明明这里就是医院，但我却感觉非常的无助。明明周围人群涌动，我却觉得耳鸣更甚，很吵很闹，很窒息。师傅，不要闭眼，撑住。可是师傅听不见，他无理的双手放开了我，眼睛紧紧的闭了起来。师傅，赵旭，你给我醒醒。1楼急救科同事很快就赶到，但不过才几分钟，就当场宣布2024年7月26日晚上23点05分，赵旭死亡。我顾不得自己沾了一身的血，疯了似的跑到监控室，调取了7月15日当天的监控。泌尿外科属于隐私科，自然只有走廊的监控。我一条一条的看着，不停的用嘴咬着手指，我不能让师傅死得不明不白，也绝不能让自己背下这场医闹的锅。停！就是这里，我颤抖着手指着下午2点10分，我走出了看诊室，然后苏云彻在哪？我散落的头发因为沾了师傅的血，紧紧贴着脸和脖子，全身弥漫着一股甜腥味，
我崩溃的像只野兽，此刻就想咬死苏云彻那只狗。杜主任，苏医生今天还没打下班卡，应该还在院里。我叫上一群同事陪着我在医院里找苏云彻，科室不见，病房不见，洗手间不见。可就在经过我的研究室时，我听到了他的声音。当一行人站在研究室门口，都紧紧皱着眉头。我们听见苏云彻声音急促，说杜娇娇以为自己真的很牛逼吗？一个破研究室。就是啊，也不知道他狂什么，苏医生那么好的男人，他都不知道珍惜。你说我是不是比杜娇娇性感多了？是林清乔。苏云彻嗯了一声，随即出现了玻璃罐子摔落的声音。我气得直发抖。同事们心领神会，一脚踹开了研究室的大门。只见苏云彻将林清乔抱上了我的实验桌，他欺身而上，两人衣不蔽体，活活一副活色生香图。苏云彻看到我，急急忙忙地拉起裤子，说：娇娇，听我解释。我怔怔地看着那些散落在地上的实验品，凌乱不堪的实验桌，心里堵得厉害。我的研究室存放的大部分是细菌培养罐，以及各种需要细心存放的液体，被这对狗男人这样一搞，所有东西几乎是被毁了。我扬起手就给了他一巴掌。苏云彻，这是我的研究室，你恶不恶心？你知不知道这个研究室的东西对我多重要？有多少人需要这些即将研究出来成品？苏云彻挨了我一巴掌，反倒先发制人起来。杜娇娇，你可别说的自己那么清高，你天天摸的男病人还少吗？我都没嫌你脏，你还嫌我恶心？男同事也看不上去了，上去就给了他一拳。你说什么呢？嘴巴给我放干净点。苏云彻擦了擦嘴角的血，冷笑着说，你看啊，杜娇娇，你身边为你出头的男人真不少，你凭什么说我？林清乔整理好衣服后，也急忙帮着苏云彻讲话，娇娇姐，云彻也是被你伤透了才这样的，你闭嘴，你这里什么时候轮到你说话？我捡起地上的罐子碎片，放在他的脸上，说，我告诉你，苏云彻，你跟谁鬼混我都不在意，但是你毁了我的研究室，害死了师傅，我是不会放过你的。苏云彻听到后半句，怔愣一下，什么？你别血口喷人，什么还是师傅？我拖着他的衣领，直直将他拽到师傅出事的走廊。他看着地上那他还没来得及清洗的血迹，双腿发软。出什么事了？就在你和林清乔缠绵的时候，师傅被捅死了，被因你而误诊的病人捅死了。有什么话留着跟警察说。警察赶到的时候已经凌晨1点多了，医院里冷冷清清的，我的心也变得空空荡荡的。警察将抓到的王天红带来问话，苏云彻一见到王天红就变得紧张起来。王天红看了看他，又看了看我，突然就指着苏云彻大喊，就是他，是他给我看的病。苏云彻反驳着说，没有，不是我，你的病历上明明写的医生是杜娇娇，肯定是你和杜娇娇好上了，帮他害我。警察拍了拍桌，喊，安静。王天红，你于昨晚22点56分持刀攻击杜娇娇，后导致赵旭身亡，现在已正式以故意杀人罪拘捕你，但你的作案目的我们还是有必要查清。王天红又将自己被误诊的事说了一遍。警察看着我问，杜娇娇，你是否有为王天红就诊过？我死死地盯着苏云彻，是苏云彻帮他看诊的。林巧清指着我鼻子破口大骂，杜娇娇，你好歹毒，明明就是你，那天你一直在看诊室里。警察，我可以作证。我狞笑着看着他，我们还没说是哪一天，你怎么就知道是那一天？林清乔，你知道做伪证是什么罪吗？林清乔听到这句话咽了咽口水，心虚地说，知道。我将装有那天监控录像的 USB 插入电脑，播放了那天就在我前脚离开了看诊室，苏云彻后脚就进去了的画面。苏云彻在里面足足待了5分钟，之后王天红进去了。10分钟后，王天红出来了，苏云彻也出来了。警察敲着屏幕，厉声问道，不是你的看诊室，你进去干什么？这时候苏云彻突然发疯乱叫，杜娇娇是我女朋友。前一个病人他竟然足足看了40分钟，40分钟什么都可以做完了，谁知道他在里面。还没等他讲完，我就将手里的钢笔摔到他的头上，心里堵着一口气喘不上来。你有病，你知不知自己在做什么？你不仅在侮辱我，还在侮辱医生的职业。他深呼一口气，接着说，我不都是为了和女朋友和好如初，
想进去看看前一个病人是什么病，为什么要看那么久吗？警察听完这番让人生理不适的言论后，面色不悦地盯着他，皱了皱眉。后面王天红进去了，你又做了什么？王天红坐在地上崩溃大喊，就是他给我看的病。苏云彻往后一靠，略带心虚地说，是吗？又没有监控证明就是我本人给你开的诊疗，这报告上分明写的是杜娇娇。警察指着苏云彻发话，是谁看的？我们都会查清楚。倒是你，怎么做医生的？苏云彻被带走的时候，我拦住了他，苏云彻，你给我记住，你欠师傅一条命。1周后，我接到了负责该案的警察电话，杜医生，王天红的罪已经定下来了，证据充分，尽管是因为误诊导致的，但也不是他杀人的理由，因此他很快就会被判刑，你可以放心了。但是苏云彻，我们起诉不了，看诊室里没有监控，也没有录音，我们证据不充分，不过我们也同步将走廊的监控发给了医调委，他们看完后，结合你的个人情况，也首先排除了是你误诊的情况。好的，我明白了，谢谢你。不久后，一名匿名网友发布那晚医院发生的事。这名网友完美的将王天红持刀医闹、师傅惨死、苏云彻与林巧清研究室偷情、警察问话等整个过程剪辑了下来，网友一看便知。一时间，一大医院的热搜便占据了各大网络。什么狗东西，口口声声说爱女朋友，结果女朋友被人持刀伤害，他却在偷情，还是在女朋友的研究室，好辣眼睛，好渣的男人，自己犯的错让女朋友背锅，被误诊的人好惨，被杀死的人也好惨，为什么最恶心的那个人却没事？研究室被毁了，好惨啊，让其他遭受病痛折磨的病人怎么办啊？不多时，网上就发起了各种抵制一大，抵制苏云彻、抵制林巧清的帖子，跟帖人数多达10万人。每天的都有无数的病患和网友闹上医院，要求医院给个说法。苏云彻像个狗一样，夹着尾巴躲了起来。医院方为了平息此事，降低对医院的负面影响，将两人纷纷辞退。事后，我去了师傅的墓碑前看他，师母带着年幼的女儿跪在那里，孤单又无助。我不敢去打招呼，因为师傅是为了救我才死的。我看着天，祈求害他的人一定不要有好下场。在见到苏云彻的时候，已是半年之后。这天，院科团建，我们去了医院附近的一家 KTV， 就在走廊上，我和苏云彻打了正面。我身穿紧身吊带裙，长发披肩，苏云彻看了几眼我那平平的小腹，突然就抄起酒瓶对着我，你打掉了我的儿子。同事本将我护在身后，只不过在这里我可是一点都不怕他。我拨开挡在我身前的同事，冷冷地说，你不配和我生孩子。苏云彻看了一眼我身边的壮汉男同事们，愤怒地将酒瓶摔在墙上，瞬间玻璃渣子一地。我苏云彻的儿子，你也敢打？不知好歹！我死死地盯着他，当众揭穿，怎么？我看你根本就是心疼没有了我家的嫁妆吧？你以为故意让我怀孕，就可以让我辞职回家做全职主妇？你就可以名正言顺地做科主任？也不看看自己值不值，配不配？接了他的短，他也就不装了，他大喊，你爸就只有你一个女儿，他的钱就是你的钱，你的钱就是我儿子的钱，老子用自己儿子的钱有什么错？可笑，什么狗屎言论！我鼓起掌来说，你确实做软饭男有一套，不过你错就错在算计错人了。KTV 老板闻声走来，看了一眼地上的玻璃渣子，谁在闹事？苏云彻指着我说，他们那么多人呢，你看4个男人1个女人，都不知道刚刚是不是舞屁呢，哈哈哈哈哈！老板还不赶紧把他们赶出去，小心等下警察来扫黄。啪！老板抄了一瓶啤酒就往他手上砸，鲜血混着啤酒流到了他胸膛。哪里来的狗腿子，敢胡乱侮辱我女儿？不要命了！女儿？苏云彻惊讶地跌坐在地上。这可是 A 市规模最大的 KTV， 光是分店就不下10家。同事们纷纷向我投来诧异的眼神，我耸了耸肩。苏云彻也从来没问过我爸妈做什么的，我自然也没说。反倒是他的同行朋友看到不对劲，赶紧报了警。苏云彻被我爸打得缝了好几针，整个头被包得像个猪头。一个带着肚子的女人和苏云彻他妈匆匆赶到警察局。云彻，原本才半年，林清乔就怀孕了。不过不可能吧，明明云彻你怎么样了？是谁打的？苏云彻他妈看到我，
怒气冲冲的就想抓我的头发，被我爸一拳打在了地上。他看到我爸一副黑社会的样子，吐了口水，好啊，还杜主任，分明就是个水性杨花的女人，连黑社会都勾搭上了。警察同志，你们看到了吧？他打我了，我要告他。警察翻了翻我们的资料，又看了看 KTV 的监控，说苏先生对吧？你为什么要先惹人家？苏云彻他妈哭着说，没天理啊！明明是我儿子受了伤，现在连警察都不帮他，反而帮加害者，这个社会好黑啊！警察愤怒地拍了拍桌子，闭嘴！明明是你儿子先骂人家姑娘，可是我儿子受伤了啊！你们瞎了是吗？动嘴皮子动不过就可以动手吗？谁教你们这样办案的？警察看了看苏云彻，问，那你们现在要怎么样？他妈上下打量了我一眼，见我穿的都是奢侈货，说赔钱私了。5万。我冷笑一声，凤三针，5万。你个贱人，抢了本来就是我儿子的主任位置，5万不多了，你该的。你再说一次。我爸猛地站起。我打开包，拿出数百张100元大钞，扔在他的脸上，这里只有2万现金，要就要，不要就滚蛋。他妈数都没数，赶紧捡起装到包里。林清乔想要阻止，反被他妈呛，你个没用的，吃的住的都是我的钱，你生孩子不用钱？放手。苏云彻不知道，原来我家底不差，临走时拉住我的衣服，说娇娇，刚刚我喝大了，你不会跟我计较的吧？我挑着眉看着他，他这个样子真的就很像一条狗。他见我不走了，以为我回心转意，接着说，林清乔他以前是怎样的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那个肚子是不是我的都不一定，你回来我身边吧，我们自己好好要一个。苏云彻，原来你也蠢不完啊，他肚子里的孩子肯定不是你的啊。苏云彻他妈听到后冲上来质问我，你什么意思？说清楚。我一字一句的说，你儿子吴京正什么？和苏云彻分手后那段时间，我越发觉得跟他嘟起来不对劲，每次又快又大汗淋漓的。作为泌尿外科医生的我决定给他查查。恰好那段时间科里就在筹备研究室，科里的男同事们都必须自愿奉献医管精液作为学术研究，所以我清楚的知道，那时候的苏云彻精子存活率十分的低，低的几乎为零。我又调取了他被我踢了一脚之后做的 CT 报告，报告显示纵隔处有结节。我大概率知道了，这并不是小结节，而是他患有我正在研究的罕见基因精原细胞瘤，原本是需要做手术才能确诊，不过我看着他的精液报告也得知了个大概。毕竟不久前我才刚怀了他的孩子，他的症状是突发的，这是基因疾病，100万分之一的概率砸中了他。得了这个病的人，发病后会慢慢导致无精。既然是那时候就无精，林清乔又怎么会怀孕？林清乔摇着头说我骗人。我反问，他活怎么样？你不知道？出了警察厅，苏云彻母子就硬生生拉着林巧清去了医院做精液检查，果然查出来他无精。据说苏云彻他妈激动的当场将林清乔推下了楼梯，一尸两命。他妈当即被捕。算计别人的人怎么想得到自己也被人算计了？在监狱里，同是杀人犯的王天红认出了他，他就是害得自己睾丸被切的苏云彻他妈。王天红趁着吃饭的间隙，掏出磨得锋利的筷子，狠狠扎穿了他的喉咙，死相凄惨。不过半个月，苏云彻出现在了我的看诊室。娇娇，帮帮我。我冷笑着，帮你什么？他焦急地捉住我的白大褂，说，那时候你不是在研究罕见基因精原细胞瘤吗？我知道的，你的成品差一点就成功了，你能治好的？我是我家3代单传，我不能没有孩子，求求你娇娇，帮帮我。我冷冽地看着他，说，苏云彻，你是真的忘了吗？那天你和林清乔在我的研究室里缠绵，把我的实验样本全部毁了，你说的那个差一点就成功了的成品没了，真好笑。他不知道，当初气得我流掉的那个孩子，竟然是他这一生唯一一个孩子。只能说天道好轮回。我在他的病历本上潦草地写了几个大字，无药可救。他呆愣了一下，抓住我的衣领大喊，你故意的，你就是为了报复我，对不对？我指着他的心，你只是没有了孩子，可是我没有了师傅，师母一家没有了唯一可靠的顶梁柱，你这条命迟早会被天收。果不其然，他跌跌撞撞走出医院大门后，
就被一辆飞驰而过的泥土车撞翻在地。他睁着眼，张着嘴，吐着血，在痛苦中死去。不是不报，时候未到，活该。这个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您的收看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就给我点赞订阅一下吧。星星祝您吉祥如意，万事顺心。